刚刚提到有关那个就是全部折线图二，对不对哈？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哦，诶，我刚刚有提到哦，我们会用到一个叫 mod 的一个，在 Excel 里面是函数啦，可是在那个 VBA 里面哈，它是把它当成是一个运算子啊。那怎么叙述怎么写哦？我接下来这个比较可能是比较稍微有点复杂，那我写给各位看一下。我把这个字稍微放大一下，工具选项撰写风格哦。那这边我把字稍微把它改到14号字吧哈，那我改的方式是这样啊，我在 for 回圈里面哦多增加一个逻辑判断，判断什么呢？就是如果当它假如是奇数的话，奇数哦，奇数放左边，偶数放右边，而且偶数还多做一件事，就是让 k 等于 k 加10，可是奇数要不要 k 等于 k 加10呢？不要，OK，所以哦。最大的差别是啊，那怎么写啊？首先第一个哦，通常你逻辑判断哦，一定会写在哪里？写在 for 回圈里面，那通常会放到它下一行，所以呢，我会在 for 回圈的下面哦，按个 Enter，啊，然后按个 Tab 键，通常的话呢，会写一个 if 逻辑判断嘛，哈，if，那逻辑判断的内容要写什么？哎，单数哦，所以呢，叙述方法是如果当 i 空一格 mod 哦 mod 二的时候空一格二，那这个叙述的话意思说哈，如果当这个 i 回圈这个变数啊，如果当它怎么样呢？除以二之后的余数，假设等于多少？等于零，哎，应该啊，哎，如果等于一的话，OK，这个叙述的话就是当它怎么样？如果除以二之后的余数为一的话，哎，那表示什么？表示它应该是个奇数嘛，有没有？就是像美元折线图这边左边的部分，OK，哎，那如果等于零的话，那当然它就是右边。借由这个来做什么？有点像是一个筛选机制嘛，哎，如果你假设是一，那你就是奇数，你就放左边；如果你等于零，哎，比如说你假设你 i 等于二的话啦，i 等于二的话。mod 二之后的话，余数就不会是一，而会是零，有没有？因为二除以二，余数多少？余数为零嘛，OK 哈。所以要特别注意哦，这边多了一个逻辑判断，然后后面的话呢，打一个 then，然后做什么？那通常我的习惯哦，会把这个逻辑判断全部打完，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else，反之，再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and if。也就是说呢，会先把这个逻辑先打好，啊，所以特别重要。如果 i mod 二的余数如果为一的话，就执行这个地方的叙述；反之就执行这个地方的叙述。好，这样已经 OK 吧？哦，所以待会你们可以试试看哦，这个就是逻辑判断。那如果假设等于 mod 二之后为一的话，那表示像美元啊，美元是左边嘛，哦，OK，那我们就是什么，把底下的这一段程式码，但特别注意哦，底下总共会有4行嘛，哈，OK，啊，我把它一样，我把它改成 mid 好了，这个 child 我就等于当补充好了。那接下来记得哦，你就这个地方的叙述哦，只需要上面这3行就可以了，不需要 k 等于 k 加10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放左边。它不用换到下面，所以呢，你就把这三个复制，复制的话，其实我的习惯是拖拉哈，拖拉过来之后按 Ctrl 键，它就等于是复制，OK，复制过来，等于是这3行复制到这边。接下来的话哈，我就把这3行呢，一般习惯会按个 Tab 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在这个逻辑底下被执行，哎，这样应该就 OK 了哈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等于是说如果啊哈。你是怎么讲？你是奇数的话，那就放这样。那如果你是偶数的话，你就把这4行怎么样搬到就不用按 Ctrl 键，直接搬过来就可以了。搬到哪里呢？搬到 else 下面就可以了。OK，好，然后记得哦，把这4行一样按 Tab 键，表示说呢，它是在底下被执行。也就是反之的话，就是说这个是奇数，哎，这个是偶数。那偶数多做一件事情。就是让它换到下一列，那偶哎这个奇数偶数还多一个动作，哪个地方还记得吧？这边的部分有没有？
上面是放 m 嘛，哈，啊，这边是应该是放 r， 还有印象嘛，哈 ，OK， 所以这边把它改一下。如果是偶数的话呢，放 r， 然后它的宽度的话呢，一律都把它改成多少？改成5。OK， 哦，所以哦，只要看到点 width 后面呢，就不能是10的话太宽了，通通把它改成5就对了。好，这样理论上应该程式都写完了吧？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把程式乱乱看给各位看一下。我先把那个这个旧的图一样把它删掉了，好，没有图哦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让它 run 一下好了。那 run 我按 F8 好了哈、哦、，OK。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当 i 等于多少？等于一嘛哈、哦。那这个条件会不会为 true？ 哎，它为 true。为 true 的话表示它是奇数，所以它会执行下面这个叙述。所以你会发现呢、哦，它画出图来。哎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就会执行美元的，没错，好，刚好五个宽度了哈，五栏的宽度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就 next 的话呢 ，i 现在等于2嘛，那如果 i 等于2的话呢，如果 i 假设除以2之后的余数哈，会不会是1呢？当然应该是不会，所以 false 的话，那它就跳哪里？跳 else， 哎 ，else 嘛哈。所以 else 我讲过了，当然呢，它放的位置是在 r， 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另外它的宽度一样是5，顶多哎，另外位置也变了啊，有没有？还有个地方不一样，就是 k 记得要等于 k 加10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一定要换到下一个嘛，不然如果你没有换到下一个，那它就变成什么？一直叠上去了。OK， 好 ，k 等于 k 加10，好，那其他都一样，我让它全部跑完。哎，有没有发现？这样的话呢，就全部通通本来应该是纵向的10个嘛，那现在就变成什么左右，所以就变成5列而已了，有没有？两栏5列 ，OK， 应该知道我的意思了哈。所以、哦、我再把重点回顾一下哈、哦，第一个，我刚刚多做了第一件事情，就是如果的逻辑判断哦，啊，你说老师那是不是只有这样的写法？其实应该不是啦。反正你只要能够产生一个逻辑判断，这个逻辑判断的话就是可以让它判断是奇数跟偶数，然后上面的逻辑跟下面的逻辑可以分开，哎，那就是 OK 的写法。那我想到的啦，当然 mod 就比较直觉，其他好像你们可以想想看啦，如果还有别的更简单的方法再告诉我一下好了。 OK， 好，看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那个就是说借由 i， 其实主要是 i 如果是奇数，就是做这一件事情啊、哦。如果 i 等于是偶数，那就做这一件事情。哎，大概是这样子。OK 哈、哦、啊，其他的话应该也没什么太多的OK 哈、哦。那请各位试试看。那这段程式码云端上也有啦，所以如果你怕会打不出来的话，你可以看一下云端白板的第10页。就这一段一模一样，我、哦、刚刚打的程式、哦、都有把它放在云端上啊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、哦